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姐。一姐在美版知乎 Quora 上无意间看到了一条来自越南网友的提问，问题是越南只比中国落后10年，这是一个我最近总是从越南年轻人那里听到的消息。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呀，一姐真的被吓了一跳，这越南年轻人的口气怎么和迷之自信的印度人这么相似呀？但是话又说回来了，大家也都知道越南人也是特别喜欢什么都爱和中国来比一比，各国网友看后实在是忍不住纷纷进行了回答，因为回答的人比较多，所以一姐将会分两期进行讲解。今天一姐带大家来看一下来自越南、美国和中国网友的精彩回答吧。越南网友 Minh Long 回答道，作为一个越南人，让我从越南人的角度告诉你真相，越南在几乎所有方面都不如中国，不要只看有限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和国内生产总值数据，而要广泛的看一看各个方面。教育，越南没有世界排名前1000名的大学，而中国有2所大学进入了世界前50名，北京大学和清华大学，差距太大了。交通和基础设施，越南没有自建的地铁或高铁，中国在河内建了2条地铁，中国已经建成了世界上最大的子弹头列车网络，中国拥有世界上20个最大海港中的9个，中国的道路质量比较好，我想可以和美国相比，而越南的道路质量很差，几年之后道路已经被破坏，工业和技术，越南很糟糕，非常糟糕，在制造业几乎所有的机械零部件都是进口的，越南根本生产不出任何东西，越南的冶金工业也非常糟糕，越南无法生产安全耐用的军用和航空合金，不相信吗？来到越南，如果你想知道这个残酷的事实，就去问问冶金行业的越南人吧。职业道德，我看到的许多中国工人的职业道德更好，越南人缺乏纪律，生产力低下，缺乏团结，计算机、智能手机、半导体，越南几乎一无所有，自己几乎什么都生产不出来，如果没有3星的投资，我敢打赌越南的经济会更糟糕。10年太过于乐观了，我认为根据不同的领域，越南比中国落后10到50年，甚至100年。100年那是什么？我想说的是，这就是中国的航天工业。50年后，越南的航天工业将无法与中国的航天工业相提并论。中国网友 Isaac 王回答道，让越南的年轻人感到自信，肯定对他们来说有好处。10年相对来说是很长的时间，从中国人的角度来看，从2008年到2018年，中国取得了巨大的进步，一切皆有可能。不过，印度也表示，他们将在2020年成为超级大国。显然，这种事情不可能发生。中国不会站在那里等待越南，所以每个人都应该努力工作。美国网友 Tyler Hartwick 评论道：“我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人们如此着迷于把越南和中国相比较？我经常在 Quora 上看到这样的内容：中国的经济增长绝对是现代世界的一个奇迹，中国经济已跃居世界前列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成为中国。”越南网友评论道，在考虑两国的经济关系时，人们往往会设定一个发展时间表，而不是像你们这样的比较，因此发展的历史因素是极其重要的。对中国来说，他们在1979年开始对外开放，越南在1991年开始对外开放，当我们比较发展的相关性时，我们也会比较这两个里程碑。有许多不同的数据分析表明，中国1979年到2005年，越南为1991年到2015年，经过26年的发展，以 GDP 计算的增长率几乎相同，中国约为27倍，越南也约为 GDP 的27倍。这意味着在经济发展中，中国与越南的崛起有着相同的意义。这就是为什么许多人认为越南的经济要比中国慢10年的原因。越南网友 Quan He 回复道：“越南是否只比中国落后10年？我不明白。在这个问题上，人们只想让别人比较越南和中国26年间的 GDP。”增长没问题，那么你的论点是觉得越南在未来10年能成为2020年的中国吗？你别笑。中国网友江军岭回答道，中越边境的广西壮族自治区是中国经济相对落后的地区之一，广西面积23万平方公里，人口4900万，2018年国内生产总值3200亿美元。越南的国土面积为33万平方公里，人口为9200万，2018年国内生产总值为2500亿美元，广西人均 GDP 为6500美元，越南的人均 GDP 为2600美元。10年后的今天，越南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可与广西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相媲美，这是一个了不起的成就。
好了，用这位中国网友的回答结尾吧。中国网友易夫流回答道，两个南非囚犯在聊天，一个告诉另一个，你知道10年后我会成为这个国家的总统吗？另一个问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总统纳尔逊曼德拉10年前就在这座监狱里了，我只比他晚了10年。人家本来就傻，你还逗人家。